东北的猫洞生活开始了，看看我哥今天又干了啥？你在这整啥呢？整这么多东西？给南方朋友展示一下子东北猫洞腌咸菜。那你整这么多东西，得腌多少咸菜？这只是一少部分，菜窖子里还有呢，等你过来帮我拿呢。上窖子里求点萝卜白菜。哥，你这猫太逗了。暖和就行啊。这萝卜刚刚贴完我们大东北的搓澡服务，我再给它修修脚。你这不跟洗浴干上了吗？必须一条龙服务。我这修完脚的萝卜，我再给它切成条。这个苹果梨也是要腌咸菜的呀？那苹果梨一会儿干啥你就知道了。最上面给它来上它2袋盐。把这个辣椒给它切成滚刀块。你这么一说，咋让我想起来小时候老师老骂我们同学是滚刀肉？那你小时候肯定是滚刀肉，要不老师能骂你吗？我小时候可不是，我可听话了，我多温柔啊！疙瘩白顶上再撒一层盐，把切好的黄瓜条搞点咸盐给它撒一撒。一袋都倒里了，一袋都倒里了，撒点水。黄瓜腌出水了，给它倒出来，放石头上压一压。那么多黄瓜，这一腌就没有多点了。拿一块宝石给它压上。哥，你干啥呢？我把这腌过的萝卜用水瞅一遍，要不它拌出来以后发苦。拌这个萝卜咸菜好吃的秘诀，把这一盘味素搞上，来上它一盘辣椒面，白糖给它搞里头，再给它搞上3瓶醋精。你昨天不是问我苹果梨能腌咸菜吗？今天我就告诉你它是干啥用的。把它切成这样小丁，放在咸菜里，它有股果香味儿。给它抓拌均匀。老妹儿尝尝来。哎，哥，你这咸菜一绝啊！好吃吧？嗯。要不咸菜王的称号哪来的？不是浪得虚名啊！我昨天压好的黄瓜也给它洗一下子。这个酱汁熬开了，把它盛出来晾凉。哎呀，外面真冷啊！老妹儿，快进屋来，冻死了。哎呀，行啊。把咱们卤好的黄瓜也给它拌一拌。黄瓜现在里头给它放点长白山的土蜂蜜。再给它来上一瓶醋精，把咱们熬好的酱汁倒里头，这样式的给它抓均匀了，就可以吃了。把这个蒸好的咸菜给装瓶里，把这点装完，咱就吃饭。吃啥呀？吃咸菜吗？刚腌的咸菜。那咸菜再好，它也是配菜呀。那没有肉，你咋吃饭呢？老妹儿，看看这黄标小牛肉带不带劲？嘎嘎带劲呢，哥。今天我给你做个铝盆烤肉，把这个小黄焖牛肉搅拌均匀就可以吃了。老妹儿，这牛肉汤烀一天了。这大块实惠呀！你看带不带劲这玩意儿？媳妇儿，该吃饭了。吃饭吧。
主要是来点咸菜，要不没有味道。今天这咸菜腌的怎么样？准对我的口味。顺你口吧。这个你腌的，就知道你爱吃这味儿的。来，哎呀，媳妇儿，你吃肉吃筋儿？那就是这小筋儿嘎嘎的，吃牛肉就得吃筋。啊，再拉丝儿的。太好吃了，就这鸡香懵了，然后你看，来块牛排，真香啊！看的我都要淌哈喇子了。抓紧来一块，老妹儿。来，老妹儿来。来放一个。